大家好呀，我是艾丽欣。我是三只，今天我们要去寿司店。你不要说的，你好像是一个女主。我本来就是。谁说的？我和倒霉女团说的。怎么有个跑酷？管他的，先进去看看。应该是系统建的吧？系统，你在吗？希望这个寿司好吃，因为有个跑酷在那里，我怎么感觉有危机？话说完了吗？怎么那么多？说完了。来吃寿司吧。老板，这个好特别哦，我要点这份。哇靠，老板，这个怎么吃啊？我不给你钱就是了，这个太难吃了。幸好我点了份别的。三只，我们快走。你给我站着！我就知道。那你还吃？可是其他款的寿司啊。总之，我们要告诉警察。还好这里离警察局很近。本次跑酷你有2次喷漆背包。系统提示你还有1个喷漆背包。自行观看。逃离成功。警察姐姐，哈哈哈哈，拜拜。